彩虹的味道，무지개이맛。创编西西，制作金融。蚂蚁说，彩虹一定有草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红色。小熊说，彩虹一定有蜂蜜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橙色。猴子说，彩虹一定有香蕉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黄色。毛毛虫说，彩虹一定有叶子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绿色。小鱼说，彩虹一定有大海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蓝色。仓鼠说，彩虹一定有蓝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靛色。小鸟说，彩虹一定有葡萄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紫色。小鸟飞上了天空，把彩虹带了下来，分给了蚂蚁、小熊、猴子、毛毛虫、小鱼和仓鼠。大家你一口，我一口，彩虹真是太好吃了。彩虹，무지개的의味道，맛혹은냄새도됩니다。彩虹的味道，무지개의맛。彩虹的味道，创编창작西西，制作제작金融。蚂蚁개미说，말했다。蚂蚁说，개미가말했습니다。彩虹무지개一定반드시꼭有있다。彩虹一定有，무지개는반드시있다。뭐가있다？草莓的味道，草莓，딸기，的，의，味道，맛，草莓的味道，딸기의맛，즉，딸기맛。彩虹一定有草莓的味道。무지개는반드시딸기맛이있을거야。즉무지개는무조건딸기맛이날거야。因为，왜냐면，我，내가看见了，보았다。红色，빨간색。因为我看见了红色，왜냐면내가빨간색을봤어。蚂蚁说，彩虹一定有草莓的味道。개미가말했습니다。무지개는무조건딸기맛이날거야。
因为我看见了红色。왜냐면내가빨간색을봤어。蚂蚁说，彩虹一定有草莓的味道。蚂蚁说，彩虹一定有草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红色。因为我看见了红色。蚂蚁说，彩虹一定有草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红色。小熊곰돌이说말했다。小熊说，곰돌이가말했습니다。彩虹一定有，무지개는무조건있다。蜂蜜的味道，蜂蜜，꿀，蜂蜜的味道，꿀맛。彩虹一定有蜂蜜的味道，무지개는무조건꿀맛이날거야。因为，왜냐면，我看见了，내가봤어，橙色，주황색。因为我看见了橙色，왜냐면내가주황색을보았어。小熊说，彩虹一定有蜂蜜的味道。곰돌이가말했습니다。무지개는무조건꿀맛날거야。因为我看见了橙色。왜냐면내가주황색을보았어。小熊说，彩虹一定有蜂蜜的味道。小熊说，彩虹一定有蜂蜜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橙色。因为我看见了橙色。小熊说，彩虹一定有蜂蜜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橙色。猴子，文松尼。猴子说，文松尼가말했습니다。彩虹一定有香蕉的味道。香蕉，바나나。무지개는무조건바나나맛이날거야。因为我看见了黄色。黄色，노란색。왜냐면내가노란색을봤어。猴子说，彩虹一定有香蕉的味道。猴子说，彩虹一定有香蕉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黄色，因为我看见了黄色。猴子说，彩虹一定有香蕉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黄色。毛毛虫，애벌레。毛毛虫说，애벌레가말했습니다。彩虹一定有叶子的味道。叶子，잎사귀。무지개는무조건잎사귀맛이날거야。因为我看见了绿色。
绿色, 초록색. 왜냐면 내가 초록색을 보았어. 毛毛虫说, 彩虹, 一定有, 叶子的味道. 毛毛虫说, 彩虹, 一定有, 叶子的味道. 因为, 我看见了绿色，因为我看见了绿色。毛毛虫说：“彩虹一定有叶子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绿色。”小鱼，작은 물고기。小鱼说。작은 물고기가 말했습니다. 彩虹一定有大海的味道. 大海, 바다. 무지개는 무조건 바다 맛이 날 거야. 因为我看见了蓝色. 蓝色, 파란색. 왜냐면 내가 파란색을 보았어. 小鱼说：“彩虹一定有大海的味道。”小鱼说：“彩虹一定有大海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蓝色，因为我看见了蓝色。小鱼说：“彩虹一定有大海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蓝色。”仓鼠 （hamster） 仓鼠说：“hamster가 말했습니다. 彩虹一定有蓝莓的味道，蓝莓blueberry。”무지개는 무조건 블루베리 맛이 날 거야. 因为我看见了电色. 电色, 남색. 왜냐면 내가 남색을 보았어. 仓鼠说, 彩虹一定有 蓝莓的味道. 仓鼠说：“彩虹一定有蓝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电色，因为我看见了电色。”仓鼠说：“彩虹一定有蓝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电色，小鸟작은 새 小鸟说，새가 말했습니다. 彩虹一定有葡萄的味道。葡萄 포도 무지개는 무조건 포도 맛이 날 거야. 因为我看见了紫色，紫色，보라색。왜냐면내가보라색을보았어。小鸟说：“彩虹一定有葡萄的味道。”小鸟说：“彩虹一定有葡萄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紫色，因为我看见了紫色。小鸟说：“彩虹一定有葡萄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紫色。”
小鸟，작은새가飞上了，어디어디로날아올랐다。天空，하늘，飞上了天空，하늘로날아올랐습니다。把，을무엇을？把彩虹。무지개를带了下来，带데리고가다，챙기다，下来내려오다해서带下来하면데리고내려오다。了완료종료조사。带了下来，하면데리고내려왔다。把彩虹带了下来，무지개를데리고내려왔다。分，나누다。给，누구누구에게주다。了。완료종료조사分给了하면누구누구에게나누어주었다蚂蚁개미小熊곰돌이猴子원숭이毛毛虫애벌레小鱼작은 물고기 와 仓鼠 햄스터 分给了蚂蚁、小熊、猴子 毛毛虫 小鱼和仓鼠 개미 곰돌이 원숭이 애벌레 물고기와 햄스터에게 나누어 주었습니다. 여기 부분 다시. 小鸟飞上了天空. 새가 하늘로 날아올라. 把彩虹带了下来. 무지개를 데리고 내려왔습니다. 分给了蚂蚁、小熊、猴子 毛毛虫、小鱼和仓鼠. 개미, 곰돌이, 원숭이, 애벌레, 물고기와 햄스터에게 나누어 주었습니다. 小鸟飞上了天空，把彩虹带了下来。分给了蚂蚁、小熊、猴子、毛毛虫、小鱼和仓鼠。分给了蚂蚁、小熊、猴子、毛毛虫、小鱼和仓鼠。小鸟飞上了天空，把彩虹带了下来，分给了蚂蚁、小熊、猴子、毛毛虫、小鱼和仓鼠。大家，모두들，你，너，一口，한입，我，나。一口，한 입. 你一口，我一口。너가한 입, 내가한 입. 먹었다는뜻이죠?彩虹，무지개는真是，정말로，참으로，太什么什么了，너무무엇무엇하다.
패턴으로 기억해 주세요. 好吃, 맛있다. 太好吃了, 너무 맛있다. 真是太好吃了, 정말로 너무 맛있었습니다. 大家你一口我一口, 모두들 너가 한니 내가 한니. 彩虹真是太好吃了. 무지개는 정말로 너무 맛있었답니다. 大家你一口，我一口，彩虹真是太好吃了。大家你一口，我一口，彩虹真是太好吃了。大家你一口，我一口，彩虹真是太好吃了。彩虹的味道。蚂蚁说：“彩虹一定有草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红色。”小熊说：“彩虹一定有蜂蜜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橙色。”猴子说：“彩虹一定有香蕉的味道。” 因为我看见了黄色。毛毛虫说：“彩虹一定有叶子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绿色。”小鱼说：“彩虹一定有大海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蓝色。”仓鼠说：“彩虹一定有 蓝莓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靛色。小鸟说：“彩虹一定有葡萄的味道，因为我看见了紫色。”小鸟飞上了天空，把彩虹带了下来，分给了蚂蚁、小熊、猴子、毛毛虫、 小鱼和仓鼠，大家你一口我一口，彩虹真是太好吃了。